张常明奠定主攻位置，以无悬念发蓝电传全面提升，将迎战意大利女排。小编提醒，需要中文字幕的朋友请点击右下角打开字幕。请您点击右下角图标订阅，多谢您点赞，欢迎您评论。北京时间5月30日，世界女排联赛澳门站的比赛已经全部结束，中国女排分别战胜泰国女排、比利时女排以及韩国女排，实现澳门站的满堂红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三场比赛中国女排全部以3-0的比分战胜对手，充分表现出了中国女排的实力。如此漂亮的战绩，表明中国女排已经坐实了世界一流强队的头衔。但想要彻底证明中国女排的实力，在下一站香港站的比赛中，中国女排将要迎战老对手意大利女排。而中意女排对决才是中国女排近期最重视的比赛。众所周知，近些年来，中国女排面对意大利女排输多赢少，尤其是去年世锦赛期间两次被意大利女排双杀，令中国女排面对意大利女排时信心不足。意大利女排的头号球星埃格努进攻犀利，对于中国女排的防守几乎无视，仅仅严密的拦网能够给埃格努一些压力，所以战胜意大利一方面是要令朱婷解放出来，另一方面就是限制住埃格努的进攻。从目前中国女排的状态来看，中国女排面对意大利女排可选择两套阵容。第一阵容就是以张常明和朱婷搭档主攻，袁心玥和闫妮搭档副攻，二传丁霞接引龚翔宇，自由人王梦洁或林丽。这套阵容就是去年两次被意大利女排双杀的阵容，仅仅朱婷的进攻可以给对手造成一定困难，而张常明和龚翔宇都没有在进攻端给对手形成压力。但从刚刚结束的这几场比赛来看，张常明的状态相比较于去年已经有了很大进步。在刚结束的三场比赛当中，张常明每一场都得分上双，最后一场面对韩国女排，一人独砍17分，成为全场得分王。发蓝电传各项能力都提升不少，尤其是发球和定点拦网，张常明多次单人拦住对方接应的二号位定点进攻，以及对手进攻的二号位双背飞，不仅仅在预判的意识方面取得了明显进步，拦网高度也比去年进步不少。能够取得这样的进步，很大程度得益于张常明的身体伤病恢复不少。对于张常明来说，对其能力的发挥限制最严重的就是膝关节伤病。膝关节的伤病使得张常明弹跳能力下降，强攻能力偏软，后排跑动能力以及一传能力都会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。而当时的中国女排主攻线上，李盈莹并不能挑起大梁，一传必须依靠张常明在场上顶，带病坚持的张常明能够全程顶下来已经实属不易。经历了这一年的锻炼和恢复，张常明终于迎来了明显的实力提升。张常明的能力提升，使得郎平更加信任张常明，三场比赛全部派出张常明首发主攻位置，不出意外，张常明奠定中国女排主力主攻位置已无悬念。面对意大利女排的第二套阵容就是由李盈莹和张常明搭档主攻，袁心玥闫妮搭档副攻，朱婷担任接应，二传丁霞，自由人林丽或者王梦洁。这套阵容中国女排仅仅在面对泰国女排时试用了一段时间，虽然不长，但全队流畅的进攻依然让大家看到了这套阵容的潜力。同时朱婷能够出任接应位置，也表明中国女排也可以成为以强力接应进攻为主的进攻体系，相比较于意大利女排，中国女排并不差。
当然，距离对阵意大利女排还有一周的时间，中国女排只能从这套阵容当中选择一套，而无论是哪一套阵容，张常宁的位置都没有发生变化，都是需要站在主攻的位置上为中国女排出力。张常宁顶替接应龚翔宇的时代貌似不存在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朱婷改打接应。而以张常宁的能力，目前打主攻才是最明智的选择。期待张常宁在香港站对阵意大利女排的比赛中发挥更加出色，同时也期待中国女排能够打败老对手意大利女排，证明自身的实力。